三只蛋，今天你们想吃什么？好，我给你们做。第一步，咱们起锅烧水；第二步，咱们放入鸡脖，咱们加入料酒去腥，咱们捞出洗净透凉，起锅烧油，下入葱姜八角桂皮香叶，炒香，咱们下入鸡脖，咱们加入料酒去腥，大火翻炒，加入盐味鸡精十三香臭提鲜，下入10粒冰糖，下入蚝油，加入凉水，加入老抽提升，咱们大火炖至汤汁浓稠，开饭。你千万条路，你千万莫回头，招待西去的人海中，那远方的人。鸡脖这么香，老铁能给双击吗？一定能！谢谢，关注我，明天继续给村里人做大锅菜。感谢你们双击，感谢。今天让你尝尝我的麻辣鸡，辣死你，辣死你！开饭了。哇，麻辣鸡我最喜欢吃了，哥。能看老公吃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这叫什么麻辣鸡？一点都不辣。不辣是吧？我不辣，我看你辣不辣？这还差不多。表妹，我做活路去了哈。好，表哥，早点回来吃饭哈。要得。咦，背都搞完了。表妹，开门。表妹，有个母子哦。表妹，我走了哦。终于走了，你在那哈老二吃的饭。你天天不是单元的呀？来嘛，吃嘛，一起吃。谁给你吃？肘子。快点。鸡翅。
我